是小麦和阿明的婚书卡重要，还是你去调查小南国的来历卡重要？万一钱若是无欢喜，你去追查，因为安尼失去影响到因的婚书，事到你敢要负责啊？哈？不那么严重啦，大伯，只要你跟这个小麦婚书会再顺顺利利的完成嘛，替咱娶个，啊，团结的香火。 爸爸是有另外大家另外委屈，你拢无要紧。当初是你甲婷婷，恁两个人的代志，叫我母亲咧乱七八糟，所以今嘛只要你的幸福美满，嘛算讲是完成爸爸的心愿啦。我嘛感觉真难为啊。嗯，小麦一回来，我最欢喜说袂记婷婷失踪的代志。 飞到东，又飞到西。那你了事啊，都投胎做鸟啊，想要飞去倒，就飞去倒啊。你哪会知影迄小的心愿啊？我常常在想，做人实在太辛苦啊。卡算会当像鸟仔共款，无烦无恼，四界飞，不知有偌好嘞。 你咧，你敢有想要飞？我即马通徛起来，都阿咪倒回来。歹势啊，我讲唔对话啊。不要紧啊。对啊，嘉义，你其实稍微出来散步，暗时我要去上班，一定真忝吼。忝是一定忝的啊，啊，不过会当甲心爱的人同款的目标。 感到忝，拢感觉有价值。我完全同意你的讲法，为着心爱的人，就算较辛苦、较痛苦，也无怨无怨。你这么好，搁这么痴情，你的女朋友哪会甘离开你？感情的世界，只有你有付出，都一定回报啊！你这么善良，搁这么好。 一定会好报啊！维丽卡，我好不就熟悉你啊！你的善良，加你的爱心，我决心要做一个快乐的人。那呢，要说到做到哦。<笑>时间无早，哪会转去啊？再见，再见。 雷公一边我已经交代落去啊，
今麦来等伊的消息。夏琳娜，爸，我回来啊。Allen，有好消息了。来，你看麦。何佩奇替你收集到美国迄方面复健的资料。 听讲又不治疗，加上去啊做复健，会当恢复到百分之八十的程度。我是想讲，送你去啊试看卖，啊，不过还是要尊重一下你意见。好，我试看卖。我先陪你玩试看卖，我是欢喜的呢。Allen，阿天就对啊，你肯复健哦，安尼就好，爱机会啊。嘉怡。 我知影Allen愿意接受复健，是受到你影响关系，感谢你。无啦，是 Allen 友好，伊讲无想要搁予你遐伤心吗？若是讲我友好，嘛是受到你的鼓励啦。嘉怡，有一件代志，想要跟你参详看卖。等下才讲。是安尼啦 ，Allen 若是过美国遐接受复健治疗。 我是无法度长期在遐陪，归去安尼啦，你陪伊过，你照顾伊生活，好无？这，那薪水方面的问题吼，做你放心，开嘴。不是钱的问题，我有其他的困难。看啥困难做你讲啊，我安尼拄着，我无法度解决的困难。爸，嘉怡若是有困难，你就莫为难人啊。 既然我想要去，我就照顾家己，你免烦恼啦。好，只要你纯粹搞，我无问题，我就放心啦。那安尼，我就赶紧叫何佩奇安排哦。嘉怡，时间无早，你先回去休困啦。嗯，明天见。明天见。 爸，我先去休困啦。 嘉怡有影改变，伊人就做呢。像人让肯去美国做福建，就上好。安人对付雷公甲王天佐，就无任何顾虑啊。刘叔，我是应定。我想要请问你哦，王天佐即摆情况安怎？伊已经出院啊？啊，无啥代志啦。 啊，多谢你哈。陈伟，来，王董。陈伟，我来介绍，这位是丁小姐，啊，这位是高律师。啊，丁小姐，伊就是我们破案病院院长，伊叫李陈伟。李院长，你好，你好，请坐。嗯，多谢。 病院转救的代志已经经过当初的同意啊，所以今日丁小姐带我出来，就是要办理转移的手续。啊，你这边准备了喏？咱这边已经把所有资料拢准备好啊，就等美方来办手续。秘书，麻烦你哈，你带我律师去总务处遐找周经理办手续。是，我律师，他对我行。 李院长办代志真有效率，啊，多谢你的学乐。张小姐，我听王董的讲，你的代表是做美容生理的，而且你的事业做得真好真成功。那是王董的学乐，我嘛听讲李院长你是美容界的权威。啊，对了，张小姐，啊，病院转手了后，我会随甲新来院长办交接。李院长。 我甲我的股东拢真器重专业，普爱病院有李院长的领导，外口的风声拢真好，所以阮无按算要换院长，想要拜托你继续留落来。
既然伊这么有诚意，而且病医待遇你嘛真实手啊，留落来对大龙有利嘛，你就莫去做。那呢，我就先多谢丁小姐的体谅，莫这么客气。不过就要照着你一定的专业甲经验。对啦，王董诶，破坏病医已经成立几年啊？已经成立了二三十年啦。病医当创立时阵，原本叫做天主病医。 后来因为一块原因，才改名去破坏病。当然啦，病医转手以后，你就权利用去重新号名。天珠，这个名袂歹啊。无，咱改当阿叫天珠病医好啦。安怎？敢唔好？啊，不是，我尊重你的意见。 对啦，我听讲老夫人伫住院，敢有方便，我来甲看一下。丁小姐在遐搞勒索，当然方便啦。妈，啊你今日感觉安怎？真好啊，昨昏天祖有来看我。天祖有来。王董诶，有一挂代志，我小等下再甲你讲。 兄弟，这位小姐是，我来介绍，这位是张小姐，破坏病医代志，拢是伊在跟咱计较的。阿姆，你好，敢需要卖病医？其他的公司毋是真好。妈，对方有评估过啊，因有教伊咱病医。啊，不过这间病医是你甲丽珠的心血，内底有恁共同的理想。 甲拍拼的基地，你甲袂调，丽珠若知影，毋知要偌伤心咧。你若阁互伊挽回一摆，伊就真实永远袂转来。妈，你讲我拢知影，但目前生的危机已经甲别个无其他选择。丽珠若明白这其中利益关系，我相信伊一定会了解。 刘小姐，破坏病医是阮王家甲新妇唯一的感情的所在。你话拜托一下，你要天成其他子公司好无？我叫胜天，让一间上趁钱的予你。阿姆，这我袂用一个人做主，我告股东。安尼，我就拜托你甲你股东讲啊，请伊大发慈悲。 卖买便宜啦！若无，你找我来找伊，我来去救伊。阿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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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
好歹人拢分袂清楚，我都袂甲遐尼好的媳妇逼走，留迄个歹媳妇伫起心落命，丽珠遐尼好，遐尼啊友好，结果我是好唔知影通相报，看伊无顺眼，处处咧为难伊。 无甲伊逼入去王家的白沙，今仔日我会躲伫遮，是我的报应。我还阁有一口气伫的，就是天公伯，爱我等日子，爱我甲伊陪做。 阿母，第阵若是听到你囡仔所讲的话，就算讲伊心肝内有较大的委屈，伊嘛一定会原谅你的。我即马思念伊，都甲思念我家己查某囝同款，明日的恩望。
我是你阿妈姨，赶紧回来！要甲下世的，若等甲病院卖掉，王家甲丽水的关系，就亲像断线的风吹啊！伊的离婚愈来愈远，永远拢救袂回来。 你出来放心啦，虽然病院已经转手，但我能丢小姐有答应来，你保持原来制度甲人数，甚至甲命改转来叫天主呢。真实的，你要甲命改转来叫天主？是啦，啊，你的股东敢会同意？你放心，伊一定会同意。兄弟。 那一定爱迫害病医，你会答应我。多一天有办法的事，一定要甲病医买回来，咱袂用个顾虑做失望啊！我答应你。你放心，我甲我的股东一定会好好经营病医，袂让你对你的新妇歹交代。多谢你。 我请你替我甲你的股东说多谢。我还有个转告，我还有代志，我先告辞。妈，我送一下张小姐。妈，你看你遐济，身体上重要。张小姐，歹势，拄着你真为难。 不要紧啦，我会当替伊安排心情。张姐，还有我帮了差不多，我已经送给伊主管机关，就会使办理签约取消。安尼再给你拜托。郭律师，多谢你。没，安尼讲，我应该知。多谢。对啊，张小姐，伊讲你的股东刚才亲身出面来主持这新的典礼。 这我得问过伊本人。请问，伊是不是叫罗来住？伊姓崩，不是姓罗。真正不是。王董的，你莫带他又来又去，非得你甲伊早晚一定要见面。我无耽误你的时间啊，恭喜。 我已经经营，你敢要放心吗？我想讲怪怪，伊坚持买咱便宜，而且佫欠甲便宜命，改转来叫做天主便宜人。我看全世界都敢那一个人。你嘛认为是地主长？嗯。啊，哎，田小姐，你安怎讲？伊无承认啊。但我敢肯定，背后一定是地主在安排这一切。 伊无可能费安尼侪钱，搁去一间小人搞，更加无可能开安尼啊侪钱，买破坏病。啊，那安尼就表示，伊李思良过去，伊李思良过去，你最会拍拼的日子。王董的，看起来李叔对你的感情也不是真心吗？我即马真希望，因为赶紧该见面。王董的。 你唔通干那思念丽珠，特别去照顾一个后生哦。唉，也不好做，我真正无想要再讲起伊啊。伊阿嬷遐尔啊，毋盲讲伊甲三爷当好好啊。时间，我想要甲我妈解释讲，已经离婚了。阿公有当诶，前几工天助伊中毒来住院诶。中毒。毋过即摆已经出院啊。 吹过了一霎的风，带来一阵蒙蒙的寒雨。
事转眼春又去。我有话要跟伊讲的。你不要阻挡。你今麦不是坐伊电脑头前，先生唔敢跟我讲话。我爱你回答我，敢有遐尔困难？先生。那不问什么？无啦，你送我。这样，你买什么好料啊？拢是你爱食的菜。大家，你的厨艺哦，是得到我妈的真传。以后我就用常常吃你煮的菜啊，这是我的福气呢。我是将物件摕来冰箱边。我替。你今麦连跟我讲话拢唔肯啊？就算是一心必定的身份，也无愿意跟我搁有任何的牵连。天造，这就是你给我最后的答案。你不要阻挡了他的来世路，来世路。雷珠，你唔是明仔载再回来？坐啦，啊，但是办完就先回来啊。我有去找王董的，我也是莫甲你讲啦，较免你用心。啊，钱毋是都已经摕出来啊，还阁有啥物问题是？钱是小可代志，我这两天才知影王家这几年真正是在下忍忍，破病的破病，走的走。我看这下要圆满吼，无可能是袂用的。我嘛有能为力，要毋过我甲看起来，即马王家每一个人拢需要你。我有去看过王老夫人，哎，即马情形安怎？伊是有较好啦，安尼我就放心嘛啦。也毋过，伊心情真歹，伊伫感觉伊对伊真亏欠，当初时无应该甲你逼走，看伊目屎流目屎滴，一直要找你赔罪，我听落吼心就酸的。伊真是安尼讲，伊讲啊真辛苦。其实之前我知影是伊甲你逼走的时阵，我对伊印象真歹。一直到我看伊倒伫病院，思思念念的拢是对你的亏欠。老大人啦，伊知影伊家己做唔对啊，所以伊即摆诚心诚意，希望你回去甲因团圆。可能是我甲王家缘分还袂尽。其实王董的对伊感情阁真深，讲起来以前伊嘛无反背你，这个老迈伊有外遇是完全拢无共款的。我想你都要想好清楚，好好处理恁两个人的感情。你无法度体会伊当初是安怎受伤的。虽然讲伊伫外口无查某，啊，不过伊所做一切，甲一个反背红世并无差别。伊反背阮两个遐尼啊久的感情，反背我对伊的信任。我离开的时阵，心肝还搁咧滴血。即个代志，你若要放喺心肝内，你永远就袂清心。搁再讲，你早晚拢都要面对啊。除非啦，除非你对伊拢无感情啊！我知啦，张姐，这段时间实在是麻烦你啊。我袂永远予你做我的替身，等我准备好，我会亲身来处理。到迄个时阵，不管你做任何的决定，我拢会伫你的身躯边支持你。多谢。最后一个鉴定进度表已经出来啦，那真正要赶工是赶会出来啦，也不过迄工程的品质也是爱顾啊。那是让加一撮时间哦，就较会当成就啦。我已经哦，建青哦，去甲有关单位谈啊，啊，你这边就挂哦。我知啦，另外一方面就是招商的问题啦。我希望你赶工的时阵，至少会用百分之六十的手上来签名。
我原请吼行销部门吼，一个公关啊宣传部门加强啦。我嘛请吼一寡乡乡啊参观咱员工所在，希望会当加强因对咱的信心啊。爸，谁爸？三林啊，他叫你来了。三林，开始。爸，你找我什么代志啊？是为了你跟天祖的代志啊。我跟天祖去离婚啊，请你别再讲。天祖中毒住院的代志，你敢知啊？什么时阵代志？咱拢无听你讲过啊。我知伊之前住院，啊，不过我唔知伊中毒。我想这件代志，应该问佳佳较清楚。我嘛有跟佳佳关的。天祖卡叔讲吼，哪个跟佳佳行做伙？一定去害死啦！三爷，你甲恁前位阿姨讲，定来甲你 MSN 迄个神秘人物是天佐，这个代志是真也假？嗯，已经是恁啊。嗯，真正是哦。天佐这么关心你啊，佮提供你这么侪宝贵意见哦，迄证明讲哦，也是真爱你啦。伊无应该搞当作是公关同款，安尼创滴话。大力点啦！我这人较含讲话啦，甲三弟讲袂通啊。你替天祖讲两句话啊！大力点，三弟啊，老实讲，以你这几摆伫处理代志方式，假使真正是天祖给你的建议，那你开始改变真多。对对对对对对，天祖吼已经有在改变啦。啊，不过我去病院看伊。你感觉遐尔幼稚，我是要怎面对？反正是向荣跟你见面，一时间讲袂清楚啊。三年，卡住天朝这摆，真正做遐尼大的改变，那你是不是愿意再给伊一摆机会？爸，我请你莫阁讲啊。三年，在我心目中，我认定的新妇永远是你，而且嘛只有你。才能帮我甲天主救回正途，所以爸希望你会当好好考虑一下，阁重新来挽回你甲天主的感情。天主甲佳佳已经做伙啊，假使讲恁想要找天主回来，嘛应该去找佳佳讲。那么其他代志，我先来等啊。三年。别为难伊啦，即摆问题都出在天主的身上，咱即摆我甲三年讲啊多嘛无路用啊。敢讲着安尼煞啊？搞不赢就安尼，失去这么好的媳妇。不爽快，我得来去看麦，先煞给伊早顿穿好。恁坐啦，我先来等啊。那这样多好。姐姐帮你来多安。你那这样好多，
敢讲你唔知影佳佳今摆什么身份？伊甲土公啊混浴啊啦！吼，你实在是真乱来呢你。小爸，佳佳已经离开大家。你想迄个迈克，敢有可能这尼啊简单就放佳佳走？爸，这件代志真是已经解决啦。什么解决啊？我靠，代志还拄啊要开始呢。天主啊，你让佳佳留在这，对你绝对无好处的。是吧？咱们要讲这个问题好不好？好啊。来，我问你，你现在中毒，是不是跟佳佳离开大家有关系？爸，是我自己吃排骨倒啦，食物中毒。食物中毒？爸，你今天来找我，到底是有什么代志啊？来问你跟三年的代志。弟弟电脑头前。不是真敖，以后要甲关心，搁知影要甲斗三工。你拢知影，既然你对三年对这个家也放袂落，先做你袂讲出来，还是你真是去爱着佳佳？我甲三年已经离婚啊！你真是无人敢甲失望人敢会安尼做？你对三年老对佳佳一半好，安尼就好啊啦。爸，你唔知啊，我亏欠佳佳足济。你若是讲以前伊欠糟蹋代志，我已经行啊。你顶做代表大人来咱天成讲生理的时阵，我会一再让步，都是想要替你行这钱。若是安尼，这段时间你大家冒着性命危险，到三江我都要进入难关。你为我所做诶，我一世人行不清。所以，我变高位。你敢若知影以为你做啥物？啊，三年呢？三年对咱王家还佫有对你的付出，敢无你拢袂记啊？讲啊！你是欲要共报偿？我对三年自私嘞，所以你根本就无想要挽回三年了。既然你这么无情，哪要敢当就当乎你？莫在加添神秘人物的新闻，来别人的感情。爸，好啊，你免甲我解释遐多，你即马只要回答我，你是不是买第三年？我选择佳佳，一世人好好疼惜伊。你是嘛是咧讲啥？你等下等下，好啊好。好，当你搁甲我讲一遍，我今日来是对你还搁有抱着淡薄仔希望，想袂到你唔知影通变变，还搁比以前搁较恶气。爸，我有我的想法，请你尊重我好不？你即马是有啥资格叫我尊重你啊？你到底甲三年看作啥？你到底把恁这几年红阿母管的当作啥？就因为我是你的后生，所以才做该共款的代志。你讲啥？他叫你点名，别再讲啊！我敢讲唔对？爸，你竟然讲对不起三年，奶奶对妈敢会得过？当初你也要亲情，跟爱情中做做外心，我是也要温情，跟爱情中做做外心。结果，你选择变妈离开，所以我即马选择佳佳，你无资格管我。好，紧起来，你妈下死嘞！紧，我做唔到。到底，到底，家己身体要紧啊！到底，你别讲我，我不死。我会好啊，我会。最近我跟你讲，看你真不好做，有啥物看你下场？
是的啦，还你这么问啊。是的。消息啦！这摆我甲有关单位谈判真顺利，已经同意咱的折中方案，完工日期哦，过完三个月。哦了，你办得真好。哎，大人呢？这好消息呢？那呢，我马上打电话来甲田总讲。好，别来。这个唔正经，我咧用心计较替伊办过三年，结果伊去甲正正高高甜。最近发生什么代志啊？店姐，我警告你，以后我不准你再搞我。不，伊要决定伊家己的人生，就要付出代价。我甲伊讲，看伊会冻偌久。好啦，到底呢，小气再甲吃一下，等一下，搁要去小南国签约呢，结一个面子去，更是讲吼，你咧无欢喜。刘小姐，听讲恁这个包厢还够好名哦。顶摆恁来的时阵，敢无甲恁讲？这间叫做一南望厅。是安尼啦，每一个人少年的时阵，拢有一段真难忘的感情。坐这间房间。就是希望大家会当想到过去酸甜苦涩的日子。赵小姐，你有朋友愿意甲病院改转到原来的天主病院，我想要当面甲答谢一下。伊人还搁伫大陆。妈，啊你厉害！所有物件，唔好讲话，无礼貌。小麦，像是你厉害。是我的股东啊，就是彭小姐。先进啦，阿姐啦，阿姐啦，来来来来来，请请。妈，你厉害，当时你咪一直讲你厉害的代志好不？今日咱请王董来吃饭，是要签约，较正经一点嘛。我听建志讲，你对我的情某生做安怎啊？足好奇的。啊，我今日要去看一下，伊就是建志的妈妈。出来让我找到伊，我一定要好好弥补伊。坦白讲啦，王家想要一家团圆哦，就要靠你做啦。真是哦，王董诶，其实哦，大人的感情代志，上好囡仔伫插嘴。饭店、食饭，我毋是囡仔。要未结婚就是囡仔。歹势歹势，我敬大家。
安尼就赢了。赵小姐，这摆真感谢你甲你位朋友这么孝顺，唔然阮天成渡过难关，还有所有医护人员，万一继续安心啊，伫病院工作。唔免客气。好啦，那呢，我先过去。我来走。我上。好的，拜拜，阿哥拜。谢谢。妈，算落来就算过好的手续，我若是需要硬干啊，甲资料，我会阁甲你提。好。我先来走。再见。拜拜。心所爱的。